大家早安。好，我们现在在骑溜北极点，我们今天要挑战中寮山，还有解锁月世界。啊，好久不见了，一鸣。嗨。应该上一次是什么时候？茂林的，对不对？那今天就靠你们带路了。好。等一下前面是热身段，然后就放行的，是不是？没有啦，热身段还没有啦，金山国小吧，那边再开始骑就可以。好 ，OK。骑快一点点，前面都热。好，没问题。那我们就准备出发啦。哇，今天天气好冷哦，超冷的。好在有带外套来。今天终于要解锁中寮山了，之前是派菲菲来先探路，今天换我了。我们今天的路线是上中寮山之后往旗山下滑，然后再去月世界，再到燕巢，整个绕了完整的一圈。哎，你有算过这样总长多少吗？哎，没有很长。是吗？超短的，真的超级短。是吗？超级短，车友的话都不能信啊。真的啦，超级短，大概四五十而已吧。好哦，好哦，待会会经过金山国小之后才开始爬。对，明明现在就开始爬了，而且旁边这一直在开强度。现在这还好。250，50瓦。往中寮山的方向，这个坡应该是开始了。好，这边就是金山国小，那这边就开始爬了。右转。对，右转。反正沿路上都有指示可以看。对。路真的很小条，很像秘境的感觉。听说中寮山有杀人坡，坡路非常的陡，有可能会定杆。好，没想到杀人坡很快就来临了。对，没错。记得要打到最轻。对啊。然后能站起来抽车就抽，不然你会跳狗链。这一段的路面不是很 OK 啊。前面就是月世界，不过今天有点雾，看不到什么。有彩了。好的，下滑一小段就会遇到沙岸坡了。看到这连续弯路的指示，前面就是沙岸坡，哇，超陡！好，记得打到最轻。我来看一下有几趴。14趴，23.1趴，哇哦，超岸，原来有23.1，超陡。瞬间而已，也没有很长。但如果你没有怕站起来抽车的话，很容易就摔倒了。后面坡度大概在11到13趴左右。喘，尤其是刚骑完沙岸坡，还没缓得过来。路真的很小条啊。今天雾真的蛮多的，看来是没有办法拍照了。我记得中寮山的爬升大概300多公尺啊。目前已经爬了240了，应该没有多久就到了吧。我发现我的心跳一直降不下来，啊，好喘。等一下下滑旗山去月世界，不知道骑不骑得完。雾超浓的，这个一鸣今天负责拉强度啊，太可怕了，超美的。到了。这边就是聊莲花亭了。到这边大概是7公里左右。哇，上次飞飞来那边天气超好，现在今天一片雾，完全看不到。下面一片雾茫茫。对，这边就是上次飞飞拍照的地方。太可惜了。好了，准备往旗山的方向前进了。要先爬一小段，然后接下来就下滑。今天是4人小组。要右转。哦，昊天宫。中途的休息站，昊天宫。谢谢。好，哇，这边有咖啡可以喝。进入国手的自行车青少年组。你知道他是谁吗？他谁？那个，不要乱介绍了。有个雷达站。刚刚我的夹器卡了一个树叶，于是我就用手去摸，就摸起来黏黏的，我才发现。
那是一只挂掉的阔鱼，超恶的，超级恶心。太阳已经出来了，那现在爬一小段之后就要开始下滑了，到岐山。难怪一名实力惊人，原来都是这样练的。没有，误会大了，误会大了，是不是？下滑超爽的，不过这边盲弯比较多，所以要还是要稍微注意一下安全。哇，爬升不高，但是看起来好像我们在高海拔的地方。哇，这个下滑蛮长一段的。岐山应该是往左转吧？左转，往岐山方向。啊！缓坡是10%的意思吗？现在开始巡航了，均速在36左右。要开超快的，可恶，吸不住。我明明跟在他后面，但是我没有觉得很大只哎，我没有觉得很省力，奇怪。怎么大？对啊，有逆风，有逆风，所以要带转。我们骑过最难的路就是一鸣的套路了。什么？骗你到岐山来，你看没有回头路了，刷到岐山老街了。等一下干嘛？上上下下。对，等一下是上上下下的路线。是上然后才下吗？没有，它只能上上下下。好。然后就是那几个。好的，那出发了。现在走台二八线，前半段有点像阳金的感觉，大概都在8%到10%上下，只是它距离比较短，然后又是上上下下的丘陵。接下来是一小段的下坡，可以稍微缓和一下。又开始爬坡啦，也是8%到10%之间，啊，等于是在开间歇的感觉。应该到最高等一下下坡了吧？不过还有几个上上下下，下坡啦！今天要去了，有没有后尾听那两个阿伯的话？下下上上上上上，对，没有，只有上上上上上。天哪，快到阿莲了，天气太好了吧？又是上坡，天气真的很棒。旁边可以看到月世界的地形，俗称二地，就是没办法种植植物的地形。解锁月世界啦！啊，天空超蓝的。这热气球太可爱了吧！月世界的地形，平的路不走，要走这一条，看起来超陡的。往田寮区公所，又要开始爬山了。难得觉得高快烧完了，应该是往冈山的方向，右手边。终于看到燕巢的长棒了，又要爬山了，终于下坡了，要到阿公殿水库，我们要上阿公殿水库。哇，下面就是阿公殿水库了。来到水库的吊桥拍照，没时间来当完美的。一日完美行程，真的都在拍照。完美会骑到脸很臭，我跟你讲。好了，准备回程了，回到燕巢丹丹啊，我要回去骑到北极点，走吧，出发 ，Go。要往燕巢的方向走，拜拜。好了，我要继续往丹丹汉堡那边过去，回到北极点。今天的距离大概49公里左右，爬升是785公尺。虽然爬升也不是特别高，但就是沿途都是上上下下、上上下下，等于你就是在练间歇的感觉，所以会感觉特别的喘，心跳爆得特别的高。对，我第一次觉得高昂快用完了，这是我近期感觉高快要用完的一次。所以如果你以后骑中老山，有人跟你讲说要下岐山再靠回来的话，千万千万要谨慎的考虑一下。没想到被认出来了，这么一眼一瞬间就认出来了。天啊，
要上镜了，上镜了，嗨嗨嗨！超过半年回来上国三，哇哇哇，国三，国三我都还没开始骑脚踏车哎，我的天啊！好了，回到北极店了，那今天影片就到这边啦，那就拜拜啦。Now I just wanna dance with my drink up in the air. Nights like this are becoming so rare. Can't stop now, throw my hands up in the air. I got work in the morning, but I just don't care. Do you know?